近日，李星以其一身精致甜美又时髦的装扮现身机场，扎着公主式双侧编发甜美减龄，充满了少女感。身穿黑色长款大衣内搭蓝色套装，脚踩黑色短靴，又甜又酷。不得不说，这机场私服打扮的也太吸睛了。黑色中长款大衣显高又显瘦，而且她内搭选择了上衣和裤子同色系的搭配，并没有让身材看上去有截断的效果，营造出来的造型非常的高级时髦。很多小伙伴都觉得小个子不太适合穿超长款的大衣，其实小个子穿长大衣并不会显矮或者是显胖，像李沁的个子也不是特别高挑，而且她搭配大衣时并没有穿高跟鞋，但整个 look 看起来很显高显瘦。最主要的是因为黑色大衣在她身上形成了一个纵向的视觉效果，而且内搭了蓝色上衣和蓝色的裤子，同色系的高腰内搭，再加上黑色长外套的加持，脚踩黑色短靴呼应黑色长大衣，白色围巾则是整个 look 的点缀色，凸显清纯活泼的好气质。李沁是大家公认的气质美女，清冷和温婉这两个词在她身上都体现得淋漓尽致，在日常的穿搭方面也很有自己的想法和风格，对此很多网友纷纷评论她不当。